드림몬스터의 데뷔는 빠른 시간 안에, 가장 빠른 시간 안에 이뤄질 수 있도록 최선의 노력을 다할 것이고요. 虽然老杨这么说，但 Baby Monster 还是从计划的9月拖到11月27号才终于出道。实力人气成员雅轩还因健康理由不参与活动，让人感觉不太顺利。 不过感觉只是感觉，出道单曲在发行当天就攻占4个国家 iTunes 歌曲榜的第一名。特别是在今年发行的出道曲中，这首歌是首次进入美国 iTunes 前50名的歌曲。 只是根据韩媒报道，他们世界 BLACKPINK 对 YG 2023年营业利润的贡献超过85%。由于 BLACKPINK 续约的不确定性，导致 YG 明年股价看起来阴暗，因此 Baby Monster 似乎也肩负着超越 BLACKPINK 墙壁的艰巨任务。许多网友在看完 Baby Monster 的 MV 后表示，真的满满 YG 味。 BLACKPINK 再到 Baby Monster，YG 连续3代女团的 MV 都可见到巨大的道具、华丽的布景等，这点也让不少人觉得都过了多少年了还没有升级，这种不符合时代的感觉很可惜。